水消防分队为了实际了解轻轨与云梯车高架最好的救灾位置，是出动了人员车辆前往淡海轻轨高架路段进行模拟测试。而消防分队就表示，因为淡海轻轨高架段的站体有部分并不是和道路平行，所以先找到好的停靠点，才能确保有效的进行救灾。画面中看到淡水消防分队的云梯车缓缓升起，到达了淡海轻轨的高架车站旁边。别以为轻轨发生了什么灾害，其实这是淡水消防分队为了实际了解轻轨与云梯车高架最好的救灾位置，因此出动人员车辆来到淡海轻轨高架路段进行模拟测试，要找出最佳的停靠位置与云梯车高度是否能够支援轻轨高架各灾害形态的发生。因为现在淡水对轻轨已经开通了，那对于轻轨的一个救灾的部分，那在站体的部分属于高架的部分，我们会用云梯车去先测试一下高度跟我们要站的位置啊，到底要在哪边停靠。淡海轻轨从去年底开通之后，陆续涌入许多的游客还有在地居民来搭乘，不过从红树林站到行政大楼站，这中间都是高架路段，最高有将近十层楼的高度，而云梯车最高可以到15层楼。虽然高度不是问题，但是位置还是得经过模拟测试。因为那个站体那个轨道 有些是在里面，有些是在外面，它可能没有刚好都在跟道路平行，那所以说要先测试一下这样子。如果说到时有需要，或是说有发生火灾的话，或是我需要人员疏散，哦，那这部分我们就可以先做一个预防，可以先了解这样。消防分队表示，由于淡海轻轨高架段的站体有部分并不是与道路平行，因此云梯车位置还有未来如果是发生灾害，如何找到最佳的停靠点，都是必须事先了解，才能够确保有效的进行救灾。记者许端义淡水采访报道。